台中有民众行经台中市雾峰区吉峰东路朝阳大学附近，前方的机车突然临停，他按了喇叭，没想到对方回头掀开安全帽的面罩，反问怎样，双方吵了起来。你没事停在这里干嘛？这边你打右转灯，他停这里。红线你临停，红线你临停。民众认为他红线临时停车违规，双方争执没有停，最后民众骑车绕过他，大声地说要检举。这段影片被PO网，警方也看到了，表示在设有禁止临时停车标志标线处所临时停车，可处300到600元罚锾。而这个案件没有报案，警方也说7天内可以检举。